新港乡田青村每冬拢会伫咧兴安宫的庙埕广场举办中秋联欢晚会，活动哦一年比一年较精彩。今年关怀祭典的长辈甲志工，按三个月前就开始练习舞蹈乐器，希望晚会动工，互乡亲看甲嘴也开开。新港乡田青村每年举办社区中秋联欢晚会，规兴安宫的庙埕广场闹得滚滚。有表演，有毛菜，還有红米餐，很好吃，一年比一年更加精彩。我们田兴村每一年都来举办这个中秋，跟一些先导，一些节能减碳之外，正能量。我们田兴社区除了这个有做我们做阿公阿嬷，做各社团，有很多我们来表演。以外也有我们乡土小吃啦，抹菜片最大奖是电视啦，电视两台啦，一台上大奖的电动脚踏车，一台电动的脚踏车上大奖啦，欢迎我们村民和我们乡亲可以这样十四可以这样拜六可以大家来参加我们这个盛会啦。田兴村的中秋晚会受到地方属性在地企业各级民意代表的大力支持，活动一年比一年更加盛大，而且关怀祭典的长辈和志工一定三个月之前就开始练舞练乐器，准备晚会时准要跟其他的表演嘉宾拼场。咱社区跩时代吼，为着这边的晚会，因大家拢训练真久啊，真用心伫咧练习。啊，九月十四拜六暗，兴安宫庙口欢迎咱大家来遮看热闹，摕奖品。所有人拢真专心，跟着老师的口令做动作，努力练习。希望伫十四号晚会当天有精彩演出。每一个人拢真认真的彩排，就连进场也爱行了一届搁一届，做甲上完美。中华新闻叶宏武，新港采访报道。